台视新闻的独家报道来聚焦台北市长柯文哲，上月初才炮轰三倍券没有振兴的效果，还说有读书的经济学者都知道没用。而有台大经济学者举办论坛，宣传文宣上就写着邀请有头有脸有读书的经济学者来谈三倍券，还呛虾欢迎柯市长来切磋经济。北市府也决定正面迎战，派出了秘书长陈志明前去踢馆，没想到在场的经济学者真的批评三倍券很没用，反而让柯文哲成为了先知，他也再度炮轰三倍券就是收买人心的蝇头小利。在座所有的经济学家，只要有念书的都知道，这次的振兴券是完全没有用。台北市长柯文哲这句话，台大经济学者决定挑战。七月底办论坛，找来国发会主委龚明鑫，还刻意强调邀请有头有脸有读书的经济学者谈三倍券，欢迎柯市长参加切磋经济学。北市府决定正面应战。各位贵宾，在这一场我们请了都是有读书的经济学家来跟各位讨论。秘书长陈志明亲自踢馆，没想到有读书的学者们真的觉得三倍券没用。三倍券是不如纯消费券，而且时效性又比较差，那个行政成本还有社会的成本蛮高的。GDP 成长的贡献应该只有 0.08%， 经济理论的话，三倍券或消费券都完全不会有什么效果。柯文哲瞬间真的变先知，那个是常识啊，这也是很糟糕的问题啊，就没有财政纪律，就是习惯大傻逼，蝇头小利，收买人心的这种小利。国发会主委护航民进党政府政策，却被经济学者直接打脸。三倍券基本上你去大卖场1000块不是买到1000块，你可以买到1300块。董事会讲说要确认消费，对，他花1000块是确认消费，问题是很多人不会花那1000块。也不是踢馆啦，就是说我们希望这个政策有更多讨论的空间。有头有脸的经济学家其实都还蛮认同它的替代效果没有那么好。三倍券政策上路以来，北市频频杠上中央，这回经济学者替柯文哲说法背书，却让天平悄悄倾斜。这是我想干的地台湾报导。